子辰和细泽管家，包括附近吉普车上的人，全部都震惊了。夫人怎么会来？操，矮氏的娘们儿，老子送你上西天！不远处，不正是找了一圈没有找到又回来的夹克男和瘦猴子？那是谁呢？瘦猴子早就吓得面无人色，站在那里瑟瑟发抖。夹克男却是目露凶狠地握住了手里的枪，枪口还冒着烟，可见刚刚开枪的人就是他。他的枪被西泽夫人挡住了，他吐了一口口水，眼底极度的阴霾，换了一颗子弹，再度举起了手臂，就要开枪。你自己找死，下地狱要找，记得找别人，不要找我。眼看着千钧一发，思辰将林安心放上车，在他开枪射击的前一秒，一个箭步的疾跑，挡住了受伤的西泽夫人。与此同时，趁着他一枪打空的间隙，迅速地掏出出门之前带的枪，斜角以一个刁钻的角度射穿了男人的手腕。啊！刚刚换了子弹准备开枪的人吃痛了一声，丢掉了手里的枪。抓住他！随着他的一声令下，四周埋伏的人涌了上来，立刻挡住了还妄图挣扎的两个人，枪对准了两个人的脑袋。不许动！瘦猴子吓得抱紧了头，蹲在了地上，不停地求饶：“别杀我，不要杀我，我什么都没干，我是被逼的。他们逼我绑架大小姐，但是我什么都没有做呀。我发誓，我们都没有来得及按照指示拍大小姐，那个大小姐就跑了。我本来是站在大哥这边的，不赞同他们这么做，可是凯哥他狠了。”他下毒毒死了大哥，我也没办法呀，我不能不跟他做的，你们就放过我吧，饶我一条命吧。他像是想到了什么，急匆匆的道：“对了，我可以交代在背后指使我们的老板的电话，他一直都是跟凯哥单独联系的，你们只要查凯哥的手机就可以找到了。”闭嘴，蠢货！他身边的夹克男被两个人压着，脸已经憋成了竹竿色了，奋力地挣扎着想要扑过去打人。瘦猴子也被人压着在地上，他缩了一下脖子，很快就意识到对方碰不到他，也不害怕了，还叫嚣着：“你骂谁呢？要不是你，我们会被害得这么惨？我还没骂你呢，你丫的蠢货，自以为是，贪财好色。现在好了吧，大家都要玩脱了，你就开心了。我看你才是闭嘴最好的。我说的不是实话吗？大哥一开始就不同意这么干，是你私下里跟老板联系的，成了老板的狗腿子，连一起出生入死的兄弟你都不顾了。要不是你下毒害死了大哥，会有今天的事情？你害死我了。我害死你？哼我们两个谁也别想跑。他们两个人明明是狼狈为奸，一个下毒，一个送水，谁都不是好东西。淋到了头了，居然狗咬狗起来。思辰眯起了眼睛，扫过了两个人，声线沙哑：“先把他们带回去，好好的招呼一下。其他人跟我去医院。”“是。”“好好招呼，那就是要去掉半条命了。”夹克男本来还想着强撑着装出自己不害怕，这会儿也是双腿发麻，冒起了虚汗。他稍微的掂量了一下，马上就做出了选择：“四少，我可以交代我背后的老板，只求你给我留一条命。”他满怀希望，思辰却是一脚踹开他，面无表情地把他打入了深渊。“不用了，你的老板已经在我车上了，待会儿他会和你们一起团聚，你放心，一个都跑不掉。”夹克男从来都没有感受过这么冰冷的视线，他整个人仿佛是死狗一样的趴在了地上，再也没有力气爬起来了。思辰没有再理他，头也不回地上了车。去医院。康都医院里，
医护人员忙得恨不得长出四只手来，整个医院都处于紧张的气氛中。手术室的门紧紧地关着，外面还站着20多个凶神恶煞的男人，搞得路过的护士都吓得屏住了呼吸。也不知道过了有多久，久到外面的夕阳都慢慢地落下去了，手术室的灯光总算是熄灭了。医生从里面走出来，病人左腿损伤的比较严重，不过好在自己做了应急措施。刚才我们帮他已经把伤口清理缝合了，他有一些骨头还裂了，我们也已经打了钢钉给他固定了。在骨头愈合的这段时间，他可能要打上石膏度过了，其他的都是没什么。思辰听到其他的没什么的时候，豁然松了一口气，没事儿就好。还有另外一个病人，我们也把他肩膀的子弹取出来了，这次他也是运气好，子弹射偏了一点，要不然他的右手臂肯定要废了。我们尽量的小心帮他把子弹取出来，但是后续还是会留下一些后遗症，右手可能不能够做太用力的工作，具体的要看后续的回复情况。他说的是西泽夫人。思辰的神色有一些复杂，点点头，我知道了。医生继续说，现在两个病人都还在麻醉期，你们尽量的不要吵醒他们，让他们自然醒过来最好。医生再一次交代了一些术后注意事项就走掉了。手术室里陆陆续续地推出来了两个人，林安心侧脸沉静，西泽夫人同样是脸色苍白沉静，两个人并排推出来，第一次让人有了一种他们是血脉相连的母女的感觉。就连西泽管家看到这一幕也是长长地叹了一口气，夫人这是何必呢？她明明对大小姐就不好，关键时刻又愿意为大小姐挡枪。唉，其实这样也挺好。思辰勾起了唇角，目光沉沉地落在熟睡的人身上。安心一直都渴望母爱，伯母要是能够明白这一点，可以做一个好母亲，那是最好的事儿。我相信安心的为人不会计较伯母以前的拎不清的那些事情的。其实算起来，西泽夫人也并没有做出什么伤害林安心的事儿，只是喜欢在嘴皮子上占点便宜。最最生气的一次也只是动手打了林安心一巴掌，其他的他就没有再做过什么了。这一次他悄悄地跟着过来，应该也是不放心安心的安全，结果在关键的时候挺身而出帮忙挡住了那一枪。他相信西泽夫人在最危险的时候喊出的那一句“言儿小心”是发自真心的。如果是这样，那还有什么坎儿是迈不过去的呢？毕竟他自己也曾经做错过，一个人愿意拿命来改，就没有什么跨不过去的坎儿。大家都没事儿了，剩下的就该他来处理了。